大家好，我是超爱喝酒，但是只能喝3杯的3杯芋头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要问我来荷兰最好的时间，我一定会推荐4月份，因为这是郁金香盛开的季节。这次邀请老爸来欧洲玩3周，第一站就果断安排了去看郁金香。今天来到了荷兰的郁金香公园 Goggenhof， 疯狂拍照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园了。这是导览的小册，可以在这里拿。一进来就是各种各样的郁金香，然后也是人山人海。我们还是周4来的，没想到人还这么的多。荷兰的顾肯霍夫公园也被称为欧洲花园，是世界上最大的花园之一，总占地面积约为32公顷，大概相当于45个足球场那么大。每年春天，这里会种下超过700万株的球根花卉，来自100多家花卉公司，其中光郁金香就有800多个品种。这个公园之所以这么火，也是因为开放时间只有不到2个月。今年的开放日期是从3月19号到5月10号，最佳的赏花时间还是得在4月中。3月底很多花因为天气冷还没有全开，而5月份有很多花已经谢了。当然4月份无论哪天来，基本都是人山人海的状况，尤其是周末，所以推荐大家尽量提早订票，选在周中来。订票的话，直接在它的官网上订票就好，一张票是21.5欧，停车费则是9欧。订票的时候有很多不同的套票选项，我们这次是订了包含停车票的。大家如果坐公共交通的话，可以订带巴士的套票，在阿姆啊、莱顿等城市都有上车点，价格大概在30多欧左右。官网上有很详细的交通说明。订票的时候呢，就要预约好进园的时间，大家需要在半个小时之内入园。好看吗，老爸？好看，好看，疯狂的拍照，很漂亮啊，各种各样的。对，非常漂亮。哎，这个还挺好看的，是不是？对呀，粉色的，有点倒挂。对，这个我都不知道是什么花。好，也是郁金香的一种吧，应该是倒挂的。这应该不是，底下黄的是郁金香。混种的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其实也不是很认得。哎呀，这个紫色也太梦幻了吧！它叫 Candy Prince， 糖果王子，还挺有意思的这个名字。很漂亮。我感觉你第一天那个手机内存就可以爆炸了。我手机内存很大的。哎，这个很好看哎。啊，这个彩色的还挺好看，彩色的各种各样颜色，很鲜艳，很看漂亮。把疯狂在人群里穿梭。哎，这里好好看啊，紫色的。是，这里非常漂亮。好好看啊，这个好好看这个。啊，这也是郁金香吗？感觉真的是好不像耶。你看这个花种的都垂下去了，很可爱耶。这白色好大朵，它是跟红色就是一起种的，这红白的配色还真的很好看。很大，超大这些郁金香。这白的很大。哎，你看这红色也好好看啊，这粉。它这全开了都已经，是吧？都开得非常就是盛大。看上去一点都不像郁金香，就这个白色的，对吧？感觉像其他花的感觉。对呀。超大朵哎！你们真的是郁金香吗 ？Avant-garde 和 Candela 啊，你们真的都是郁金香，神奇。这个紫色的，它的英文名是 Black Hero， 它是黑色英雄。这个名字。它那个粉红的。那个好像我刚刚看到它是叫糖果王子，它都各自有各自的命名。你知道这个郁金香的品种的名字叫什么吗？它叫 World Friendship， 是世界友谊，世界大同，都全世界都是朋友，还挺好的这个寓意。Bed of Roses， 这个叫玫瑰花床。哦，这个有点像玫瑰花，这个花很漂亮。这个很漂亮。对呀，它小兰花插一个。对，漂亮。Ice cream banana, ice cream strawberry， 好有意思啊！哇塞，真是一个山丘的郁金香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真的是漫山遍野的感觉。哇，老爸，你看这个满山遍野的郁金香，好好看啊！对，这也太好看了。哇，现在肚子饿了，找家餐厅吃饭吧。然后刚刚那个餐厅的旁边就是厕所，所以大家吃完饭之后出来可以上下厕所，做一下厕所管理。
就是在欧洲能够免费上厕所的机会千万不要放过。然后刚刚那个餐厅真是又贵又难吃，所以大家其实也可以自己就是买了面包带过来吃。啊，这边还有个兰花展，过去看一看，是兰花展，对，蝴蝶兰的，对对对，我们进去看一看。免费的。来，走 ，Let's go。走 ，Go。它还有带那种斑点的，挺好看的，各种各样的蝴蝶兰。哇，那边更漂亮。那边吗？那个是真花吗？感觉跟假花一样，漂亮哎，就漂亮到跟假花一样。它这边是讲说每个地方有多少种类的蝴蝶兰，比如说这个亚洲它有12000种蝴蝶兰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？很漂亮。这个蓝色蓝的真的是很漂亮。我好像从来没有看过这种蓝色的蝴蝶兰。漂亮的有点像假的。对，就漂亮像假的。第一次见到如此多种类的兰花，各有各独特的形状和颜色。虽然我不是个花卉爱好者，但是还是大受震撼，感觉美得太不真实了。除了兰花展外，公园还有很多其他的展览。这里的展厅都是以荷兰王室来命名的，比如这个 Oranje Nassau 就是荷兰王室的姓氏。其他的展厅里有很多不同的花卉，还有很多专门供游客拍照打卡的点。大家如果有机会来库肯霍夫公园，千万别错过这些展览哦。这里有一只羊，也是非常悠闲，没有什么人管，挺有意思。来这里买一个荷兰的小煎饼 p o p p e r 然后让老爸尝尝。就这个小煎饼啊？不是，你等拿到就知道了。不是那个煎，那个是大的饼。这是那个电视上放的那个，那个是荷兰小煎饼。这个是马芬就是蛋糕。然后那上面放的小煎饼，就是这个 p o p p e r 它荷兰语名叫 p o p p e r 就是这种荷兰小煎饼。煎饼。煎饼。然后你要沾一下这个黄油，看到吗？中间那个黄油沾一下，对。对，这个沾满黄油的吃一下。好吃。好吃吗？好吃。那你还行，还挺习惯这边食物的。展览馆出来就有一个风车在远处。人山人海，排队排的超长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从这里排到那边。估计是因为能够登上风车，然后背面是一大片花田。网上有很多人讨论去 Guggenhof 到底值不值。一方面门票确实不便宜，人也很多，很多人觉得不如去附近免费的郁金香花田，看上去更壮观，拍照也更出圈。但是我个人认为是很值得的。因为去 Guggenhof 不仅能看到郁金香，它其实是一个巨大的露天花卉艺术展。园艺师们对花卉的种类、颜色、层次搭配得非常用心，甚至为了让整个公园在8周里持续盛开，园艺师们会把球茎根据开花的时间分层种植。每一片展区的设计都像在画一幅巨型的油画，花卉自身的色彩就是大自然最好的调色盘，美到让人惊叹。这边有个巨大的喷泉。然后这边放了荷兰特色的这个换风情音乐，走。然后他那边还卖 CD， 看到了吗？然后一张 CD 是10欧，这样子，很好玩。背面长这样。好多人也很新奇在这里看。从 Guggenhof 出来后，我们就来到了附近的城市莱顿，弥补一下没有进风车的遗憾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莱顿，然后是那 Guggenhof 旁边的一个类似是大学城的地方，然后这边的风景也是很漂亮。然后在莱顿车站出来呢，就有一个风车，大家是可以上去的。那我们现在就在这风车底下。
OK， 那我们就去风车吧。好，老爸这走吧还。月亮出来了。对对对，月亮都出来了啊！但现在还是挺早的，才4点多。OK， 那我们就去风车看看吧。OK， 进来了风车，门票是1个人6块钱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风车的结构，就是这上面是磨的，两尸体上去，然后在这里磨，然后这下面就是住人的，所以是这么一个分布，还挺有意思的，而且整个有29米高。还是挺高的。这座风车的名字叫 The Folk， 中文的意思是猎鹰，建于1743年。这座风车的特别之处在于，它不仅保留了完整的磨坊结构，还保留着内部磨坊主的居住空间，还原了磨坊主的日常生活。之后就是沿着狭窄的木梯一路往上爬，每层都是不同的展厅，展出了这个磨坊的历史、使用过的工具以及各类的风车模型。这边展示了很多不同风车的模型，都是有不同用途的。继续向上走，就会到达一个平台，走出去可以看到风车的风轮，可以俯瞰整个莱顿的城市，还是挺好看的。而且这边也非常的宽阔。从观景台继续往上走，狭窄的楼梯连接着风车的各个工作层。这里展示了许多过去使用的研磨设备和工具。透过这些机械装置，我们也能窥见当时那个没有电力的年代，磨坊如何依靠风的力量，将谷物一步一步加工成面粉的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超级狭小的楼梯，好可怕。再让哥哥展示正确的下楼梯的方式，要背过来下，这是正确的下楼梯的方式，不然可能会直接的滚下去。大家要来爬的时候也要小心哦，一定要背过来。从风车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开启了 City Walk， 也带老爸体验了一下荷兰为数不多的免费装置。好了，走，第一次打水，打水，非常好。免费的。这边还有一个这个水上的咖啡馆，看上去还蛮不错的，但其实里面的食物并不是很好吃。然后旁边就是运河啊、风车啊，还有很多船，就这个景色真的是非常的荷兰了。有空大家可以来这里 City Walk 一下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大教堂。彼得教堂建于12世纪，是莱顿最古老也是最重要的教堂之一。这里不仅见证了莱顿的发展，也与重要的历史事件有着深厚的联系。著名画家伦勃朗就在这里受洗。17世纪初，一批英国的清教徒为了躲避宗教迫害，来到莱顿，在这里生活了12年。之后，一群人则乘坐5月花号离开，前往北美。这次因为来得太晚，所以没有进教堂。大家下次有机会来莱顿，可以进去看看。按照老爸的话说，他觉得莱顿比阿姆还要漂亮，大概是因为游客比较少，沿街随处可见的风景，随便一拍都像一幅油画。和老爸的欧洲之行也就此打开了序章。大家如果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、加订阅哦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